大家好，我是黑猿。那今天啊，看到这个阵仗就知道啊，我们要来聊外卦啊。好，那我们在挑选外卦上面呢，就是你有多大鱼缸尺寸，你就去挑选对应的外卦。那除了这一点以外，还有一个很要注意的地方，就是你的安装的环境的问题哦。因为我们现在很多鱼缸都靠边嘛，至少会有两边或到一边是靠在墙角的。那这个时候呢，你就需要注意你的空间是不是能够放得下你挑选的外卦哦。尤其是现在外卦都越做越大颗，那你如果真的摆得下，你日后方不方便把它拿出来清洁？因为多数的外卦呢，你都还是要把整颗拿走，才有办法去清洗的。很少外挂有做提篮式的设计哦，多数都还是你要整颗拿走或者是抽卡，所以你还是要注意这一点哦。好，那我们从特根的这一台西式先开始哦，那我们一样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哦，这里面我一开啊，它就是直接裸装哦，不是我有先拆过，而是它本来就长这个样子。大概一两年前啊，就开始换这种包装，里面呢没有任何的保护哦，然后就是这样裸的整颗。我们有问过赫根的原厂啊，他们是说这个叫做环保包装啊，我也不太理解这种用意是什么哦。重点是它都没有任何包材的保护，以后变成上面这个会有蛮多明显的刮痕，所以这个不是我们去弄它哦。而是新品就是这样哦，因为都会有客人会有这个疑惑，说一台哇几千块的东西怎么拿出来刮得乱七八糟的，实际上它本来就长这样子哦，这是原厂的政策，我们没有办法啊。那我们撇除掉包装的问题哦，这一台啊实际上还是一台很优秀的外挂哦。它优秀在哪边呢？来，我现在拿出来给大家看哦，我现在抽出来的就三个，然后它水呢，他们有设计强制水流的走法，水路的跑道它都帮它设计好了，然后包含这里面都有做一些塑胶件，让水走到他们想要走的地方，在水路的设计上是非常的优秀。那我们在使用的时候要注意说，因为它这个模组化的设计啊，所以变成我们滤材基本上就是买他们自己原厂出的，能够做变化的啊，大概就是这个提篮的部分。提篮它原本也有附一些滤材啊，但是除了提篮的部分呢，剩下就是这一个，这边也可以塞一些滤材，但是空间量都不是很大啦。因为基本上赫根它这个设计就是希望你按照他们原厂的这种要求来去填充哦。有好有坏啊，我们就照着他们的设计来做，基本上你这个水质就可以相当的好了。像它这一台啊，它这边还有一个设计，它这个水流如果过缓，就是表示滤材已经阻塞了，它这边就会弹起来。那像这一台啊，它的优点就是我刚才讲到的，它的水路动线设计的很好，这一点是我最推崇的地方哦。那它的缺点呢，就是它一样是体型比较大，毕竟现在大部分都是小缸为主啊。最后一个缺点就是它单价比较高一点，当然这个东西我们赚的利润很低啦，所以我也不是说有收业配才帮他讲话，但是他的确是一台优秀的外挂。好，那再来啊，这一颗是我们西肯的110，是他目前最大的型号哦。我们拿出来跟大家介绍哦。这个真的是包干大的，有没有？比我的脸还大，我的脸已经很大了哦，比我脸还大，这台够惊人的吧？然后一样里面有它的配件，它里面有一包西肯的，这个应该是生物石，然后还有一片蓝色的培菌棉，过滤棉是孔隙比较粗的那一种哦。那基本上呢，它就是预留了很大的空间，让大家可以自己填充想要的滤材啊。那这一台呢，它前面有一个配件，然后它可以夹加温器，可以夹的加温器在台湾很少啊，非常非常少。这一台的强大啊，除了滤材可以无限堆以外，还有一点就是它的这个调整的流量啊，它可以调整到非常非常小哦。它这个小到什么地步呢？甚至调到原本它流量的将近十分之一都可以哦。所以这一台啊，我们自己在用，我们自己就用了两三台，基本上都是小缸子，然后放大的外挂，就是最好的组合啊。如果你是小缸，你想要大的外挂，就是用这一组了，西肯的这一组。那它这边一样，它有一个水流指示的，水流太慢了，然后有阻塞，它这个就会慢慢的、慢慢的浮起来，就是通知你要换滤材了哦。那可以看到它一样，就是有设计这种提篮式的，整组拿起来，然后拿去清洗。这台西肯的外挂啊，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进水孔哦，跟一般传统外挂下面都是一支的，然后到底的不一样。它在设计在这边，这个好处是什么？假设我们水位线在这里好了，它水还可以吸进去，就等于它还有油墨处理器的功能就对了。这一台的设计呢，基本上是各方面都有考量到了，
那它的缺点呢、啊，与我们刚才同阶的这一台，它的缺点就是单价太高。那第二点就是它并没有什么水路的设计，它其实就是传统的外挂，但是它把它放大放很大而已。它里面一样，我们就是水流进来，进来以后它就从上往下跑，然后再出去，这样跟我们一般传统的外挂都一样哦。那我们最后来看一下、哦、它这一台可以对应的水量，它这边有写，它可以对应的水量到400L。那实际上呢，我们自己大概用到250啊，200到250就很多了哦。就是这种数字啊，通常都是会灌水，这很正常，大家要习惯哦。所有的品牌都是这样子啊。我不太清楚他们这种400L 到底是怎么计算出来的，有可能他们当地的鱼都习惯养很少吧。然后再来可以看到、哦、这一颗是水世界的超薄外挂，那这种薄的啊，过滤效果都不好，但是它可以很有效的处理我刚才提到的问题，就是空间性的问题。我们如果鱼缸靠墙，剩的空间很少，那基本上就是选择这种超薄的外挂。那超薄外挂的缺点呢，就是它的滤材可以放得很少嘛，所以我们饲养的密度就不要高哦，饲养密度要很低。那大家可以看到它里面有一个入水口的管棉，塞那个入水炸弹头的，防小虾吸入的。大家可以看到这种都是插卡式的，然后里面有些会配活性炭跟棉，有些没有，不过配的活性炭都少得可怜呢、啊、肉眼可见的少。水世界的外挂的流量调整的地方藏得比较里面，它在这里。基本上啊，台湾的薄型外挂啊，95%以上、哦、都是大陆制造的。而且大家可以看那个外挂的模具啊，其实就那几个模具在做而已哦，只是上面盖的 mark 不一样而已。你看像这个也没有盖 mark， 这种是业界的小秘密啊。那种薄型外挂啊，不要再去塞滤材了哦。我要强调一下，它没有那个空间，你放了以后你的水也跑不过去哦。这种外挂哦，只适合给低饲养密度的鱼缸使用哦，不要妄想它可以养很多鱼哦。那我们刚才介绍完市面上两台最大的外挂哦，这两台都是意大利制造的哦。那我们现在来看台湾制造的外挂，哎，台湾有做外挂哦，不过非常的稀少哦。来，我们看这一颗，这一颗就是便宜大碗啊，品质又好的选择哦。要找到比这颗便宜的台湾制造的外挂，我相信是没有了。那我们的外挂后期都开始走一种插卡风，为什么喜欢走插卡呢？因为多数的潮友啊，喜欢这种更换方便的东西哦，所以你看这一台。它里面就可以插2块卡，然后还有附2块棉。那我们自己在操作呢，我们会把其中一块插卡拿起来，或者是呢把旁边这块棉拿起来，然后里面去填充陶瓷环啊或者其他的滤材，这样子呢就可以达到很好的过滤效果。那以这一颗 SF1000 来说呢，我会建议用在2尺缸哦，超过就不适合了，超过你可能就要装个2-3颗。那这种外挂、啊、它会有什么问题吗？有。这种外挂最常遇到的问题就是滤材太久没有清洗，滤材太久没有清洗呢，你的水一样会跑，但是你会发现水流变很弱，然后再来最严重的事情就是水他们会找到自己最舒适的地方前进嘛。那我们外挂本身里面就放满了滤材，你没有清洗它就不走那边，就最后变成吸过来以后呢，它就从这边跑过来，它就流出来了，水根本进不到里面，这是最多潮涌、哦、遇到的问题。而且这个杀伤力最强的是呢，大家还浑然不知啊，就发现哎水有在流动啊，然后各种数值都开始飙高啊， NO2 啊 NO3 啊全部都在飙，为什么？因为你水实际上根本就没有经过滤材啊，它就直接从这边过来就直接流出来了，水会走最舒适的地方哦。这件事大家回家一定要赶快先看一下，哎，看我的滤材是不是出了问题，滤材的配置啊，然后还有包含你的塞阀跟水又会不会通过，这些都是需要去考量的哦。再来讲这一颗，这颗外挂呢是台湾自己开模做的哦。它的好处啊，就是改善之前停电吸水再启动，有些外挂这个功能会失效的问题哦。那我开给大家看，它是白色的壳，然后底部这边呢，在入水的这个区域啊，它这边有一个设计保留水的地方哦。它这个区域啊，它这边会把水留下来。我们停电以后啊，水会跑掉嘛，水跑掉以后呢，水它把它隔起来了，所以它可以有效的把水留在这个地方。那当你再启动的时候，这里有水，它就可以慢慢的把水抽起来。那一般的外挂它没有这个设计，所以水很容易会跑掉，抽不起来是有可能发生的哦。那这一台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在这里了。
那我们上面啊介绍那么多台外挂、啊、那最后呢就是要跟大家讲、哦、基本上我们就是依照我们自己的需求来去挑选。那你需要注意哪些呢？第一个就当然是我们财力的问题嘛，然后再来大家要注意的就是我刚才提到的，回去要检查说我们的水是不是真的有经过外挂里面的滤材、哦、而不是只是上面走一趟而已、哦、然后再来到有的潮友啊他喜欢越大越好、哦、但是最后就会发现自己的鱼啊每天力争上游游不停啊，挑选适合流量的外挂。好，再来不管是不是小外挂、啊、任何外挂它都会有水位线的限制，没有在水位线内马达还是会运转，这是一个渐进死亡的过程啊。有一天发现它水小到好像没有在动了，你才发现之后已经太晚了、啊、所以这一点是非常要注意的地方哦。那今天呢大概就分享到这边哦。那我是黑猿 AC 潮音水族，我们下次见。